大家好，我是宝妹，我是阿波啊。欢迎咱所在乡亲的朋友收听咱一百空一哎，一百一十年哈，一百一十年，咱一月七号礼拜四，赶快请阿爸老师甲宝妹伫家为你所服务主持两点钟的新农播节目。来，今天来到我们的星期四，今日暗头时间，好朋友，你的感觉是什么呢？哇，降温了，对。现在温度呢，甲即摆我感觉讲差几啊多。早起虽然讲吼，拍阿爸就拍开呢，发现讲有了雨水，但是呢。阿伯干嘛讲遐尔冷？不过晚对四五点嘛，迄阵开始我就觉得真的是有点点冷了。种冷呢，甲顶一波迄种冷无啥共款，因为你也发现讲，好像湿气真的有比较重，进前是较大，较无迄种雨水的感觉。但是现在风吹过来，你就会觉得它是有湿气的。老师，我是不是好像有点说的太好笑了？但是真正有种感觉，唔知是不是因为落雨的关系，就觉得相当的哈。因为温度给它降哈，但是不管如何，天气降下来了。听说是今天最冷嘛哈，一直到明仔，爱连说呢，广开工啊。但是呢，今麦爱冷啊，哈，也是正常，因为节气已经来到休寒嘛哈，好像是节气的小寒了吧？现在是好、哦、对啊，所以第二款哈，天气哈变冷了，大概可是较注意一下，尤其这种天气气候变化比较大，还是提醒大家多喝水，多喝水。来，节目一开始呢，我们先要跟听友聊一下下一个礼拜，今日拜四哈，我是爱提醒咱吃最好朋友，下礼拜在拜四呢，那么某最后一届这哈直播抽奖，前两天啊，跟我咱的听友甲阿公姐啊，咱今天当时要办么个？我真的是快要被他，我唔知道要讲啥，因为啊，因为因爸爸哈今年就刚好过世啊，他比较忙一点点啊，但是某个代志绝对会记的。我讲今年要不要办呢？他一副很失望的样子哦。底下有没有考完呢？其实我嘛知伊是假啊，不过他是真的很希望参加，因为每一届吼，因家应该是叫做斗六那个什么什么竞菜粿，那个什么光。什么光？我说没记得。斗六进菜龟，那个枕头叫什么光？板桥伊附近啊，反正他们那个附近的哈，因等下听友拢会来参加。结果呢，今年无法度参加，就觉得有点点失望。但是咱听友朋友哈，满面希望哈。假设说哦，来年只要疫情啊断掉吗？好，断掉。那阿宝老师稍等我一下哈，来宝妹再重新连线一下哈。那条件没有哈，稍微等一下下，宝妹呢再连一下，再跟老师继续聊哈。来，哇，对方拒绝，为什么会这样呢？怎么会这样？来，能够修蛋姐哈？哎，不行，好吧，稍等一下下，可能是这个线路有点点怪怪的哈。稍等我一下，三光里吧，为什么叫三光里哈？哦，电脑宕机啦！哦，好，我知道，好，我晓得。来，咱听众朋友吼，等一下吼，老师那个电脑宕机，所以呢断线。好，我们稍微等他一下，不要紧，那个是修开杠的哦，在三光里哈、哦，我记得是那个地方哦。然后就在咱电台在听，每一年拢是安尼唱几多。不过不要紧哦，今年没有办法参加到，明年哦，就是等新的一年，咱希望讲点。明年呢，让我到来跟好朋友哈来相见欢。好，今天的气候比较冷，但呢，节目一开始呢，咱先来关心一下哈天气方面的情形。也就是讲，老师待会呢再上线，我还是会请他稍微再聊一下哈气候方面要注意的问题。另外，就面个是爱提醒咱吃最好朋友，记得哦多保暖。那下个礼拜一呢，我们的抽奖呢一样哈会抽出50寸的电视好一台，50寸的电视一台啊，4D 温热手感按摩垫两台，3000块的礼券一个，2000块的礼券两个，1000块的礼券三个，500块的礼券16个。所以呢，下个礼拜我们会把这些奖项哈，全部通通把它抽出来。至于下个星期谁来帮我们抽奖呢？不是宝妹，也不是哈，我主头高位都没听哈，不是宝妹，也不是我们的同仁哦。那我或许我会再请我们台长帮我们抽一下。阿哥五号，我下礼拜呢邀请不赶快的人帮咱抽，让大家呢拭目以待一下哈。最近呢，我已经加紧帮他们做练习哈。你点选工哈，抽奖我个练习当然要啊，要登场呢，当然要跟大家问候一下下哈，爱跟混练一下，不要乱哈，跟大家怕球哈，因为今天的怯场哈会怯场，所以要多练习。
好，我们稍等老师一下，到底呢现在可以了吗？哈，不清楚，稍等一下下，可能老师又重开机哈。咱听众朋友稍等一下，啊，天气较冷的时阵呢，你也感觉讲，我伫个厝内底吼，加就烧诶。天气冷嘛，是不是？好，稍微等一下好了哈，我等老师好了，请他通知哈。来，我跟老师讲，哎，跟我说一下哈，嗯，告诉我一声，天气比较冷呢。好，来，今天还有听友说什么呢？因公哈，因为这是宝妹家己家伊问诶。我知伊每一年哦，拢会购买咱电台的住宅。那他在使用玉米素啦、吼龙鳞菌还有蕈状芽孢杆菌呢，感觉都还不错。啊，因为今年高丽菜呢，算讲有较好个，因段体都会中华波炎。他往年都会种一些雪翠品种哦。啊，今年伊种诶，应该嘛是差不多，就是加偏种。伊就开始用是因阿爸吼，哎，开始用，再来呢就换到他。我问他说，今年价格不错啊，你？因公司的东西，啊，你的主，你的一个善良，啊，包括，哦，各方面品质如何，他只给我三个字，他跟他说，有够赞，哦，有够赞。我也把这个贴图呢，送给我们阿宝老师，也是要让他了解一下，哦，有时候老师在教，哦，我们听众朋友一个方法，哦，就是说使用方法，我们也希望说听众朋友你能够把握住那个，哦，使用的时间点，还有那个时机。我们讲的东西，你时间，哦，时间点掌握得好，时机用了对，那就比较容易掌握哈各方面的状况。当然，对咱在种植的管理上呢，绝对是有帮助的。这嘛是哈一个最重要的这一号代志。那今年他除了哈有购买玉米素啦，哈还有这个蕈状芽孢杆菌，包括咱的龙鳞菌啊，哦，今年又多加了我们的细片哈，我们的龙细吧哈，一化验工哎。这种东西吼，在这气候不好的时阵来用，啊嘛是少吼，足妥当吼。所以咱听友呢，吼，那是讲使用住宅方面呢，啊，又断掉吗？啊，老师，哦，喂，我刚刚听到一声，我以为又断掉哈。好好，还好，不是，我有听到噔一声，嗯，可以了哈。好，老师，导多哩，诶，失踪的那一两分钟呢，我们在讲咱听友吼种高丽菜、用住宅用了袂歹代志，上我咱迄个五告站，那看落嘛心来吼，干嘛讲就欢喜。所以有时候东西吼时间点掌握住啊，用掉，我相信迄个效果吼会更加明显，是不是？嗯，是啊，咱常常咧讲的就是讲啊，即，這个农业吼，其实就是六个字啦，哈。啊，良种加良法产生良品啊，那么选一个好的一个这个品种啊，什么叫做好的品种啊？适合你种，就是一个好的品种。比如讲这个品种，伫这个南部啊，足适合种。比如讲玉女啊，哦，这森林嘉义台南，这真适合种。但是呢，你伫苗栗，越往北呢，就有一点难度。这甚至有朋友呢，种伫这个宜兰，啊，头啊嘛是种了未歹啦，吼，但是呢，就是天气啊，小可有一个变动，讲啊，迄完全拢无产量，啊，那么乌阴那白天啦，吼，啊，你知影白天的玉露啊，都歹食，吼，所以呢，这个品种伫宜兰可能就较无讲真适合，但是应该种这个淘汰人的时阵呢，啊，伊咧个比较较耐种低日照，吼，所以呢，迄种起来呢，啊，宜兰个凉凉冷冷，吼，迄种起来的淘汰人呢。啊，汁水丰富哈，这些物件呢，就个变加相当的一个即有特色。啊，比如讲像即个藤蜜香哈，这种原地啊，伫这种南部咧种哈，啊因广即个时阵啊，种的啊较难消化。啊，广人因为有这日啊，这温差啊，最主要是日照充足哈，所以种出来呢，即唔免种伫温室内哦，种伫室内，啊伊嘛真好，即唔种伫室外伊嘛种。所以品种就是说你去选择一个适合的一个这个时阵，所以这最重要的是安尼，包括咱大家拢讲啊，高丽菜上好的品种就是初熟啊，哈，这句话是对的也是错的哈。并讲你若是要包水饺，哈，伊就不是上好的品种。并讲伫热人啊，初熟啊，除非你去山顶种，而且这山顶呢，爱搁加海拔呢，啊，伫这个800以上，上1000到1200公尺这个所在，啊，那无呢，啊，你伫一个所用无理种，你种出来这个高丽菜呢？啊，虽然是初熟啊，但是嘛是足凄惨的吼，甚至有当时啊无当好收。
啊，这个时阵你都被认为是好的品种哦，所以一个好的品种就是讲选择适当的这个时间，选择适合的这个物件哦，这种呢就是啊，咱咧讲的一直咧讲一个好的品种哦，去选择一个啊适合的品种，就是好的哈、哦，这种就是安尼哦，所以一个两种好的品种，好好的品种加上一个好的方法。那么你种初期话，我会讲啊，这今年种了啊，种较早小看吼啊，这个种了未歹啊，未歹呢，因为你有一个好的方法吼，伫细长的时阵呢啊，伊该顶的顶，该大的大吼，所以呢，同时阵啊，这个其实成本是加较重。真侪人嚟讲，成本有较重一丝啦，哈，但是呢，啊、含较早比起来，吼，其实也还好，哈，啊，感觉那种用较侪物件，哎，你呢，你有一个好嘅方法，吼，伫热嘅时阵，啊，你会当用即个玉米素，吼，可以咧抵抗即个抵抗着一寡即个热障碍，吼，因为热引起嘅即个生长不良，那么会当利用即细长，利用伊来开根，吼，灌一寡即个溶磷菌，吼，我将个微生物呢，啊，维持伊根呢。这个活性吼，一寡这肥料会当化肥料当减少，那么化肥料减少呢，土就袂遐咸，土较袂遐咸呢，啊，你咧种的时阵咧淹水吼，伊在热的时阵，伊就较袂遐搞冷吼，这通常是这款的这效果。那么啊，拄到这个堵水啊，你也要去用这种啊。即、这个一寡咱即个件吼，即种深海绿藻去改变着伊土壤的即个问题啊，因为空气吼，啊然后即、这个啊即种互伊的天然细胞分裂素吼，即、啊、种深海绿藻的所做的即种天然的即个细胞分裂素，啊互伊菌的生长哦，重要就是讲伊菌啊未受伤进前，咱得改关闭群哦，即维他命 B 啊，真侪好朋友咧用吼，那拄着落雨，按得改关节关。感觉这效果真好，尤其配合这个啊溶磷菌在用的时阵呢，这效果呢特别这个明显吼啊，所以啊，这个拄到热，咱有热一个方法；拄到堵水，咱有堵水的方法哦；拄到这个药箱，拄到这个低温哦，咱有这个吊车哦，有这种的方法啊；拄到这个连锁这个乌蝇哦，尤其像这几天呢啊，连锁这个乌蝇哦，可能呢你这个 N9 哦9%的蛋哈、哦，这物件呢你得爱传咧蛋里哈、哦、啊，这袂使讲。蛋糕伊足食辣嘞，啊较去心吼，所以啊，当伫拢无同款的这个啊天气的这条件内底吼，啊无同款的这应对吼、哦，这是咱咧讲的讲啊，利用这种生物刺激剂啊，为什么呢？伫这个澳洲，伫这个啊，因像美国边吼、哦，这个啊，真济即个植物吼，因咧栽培时阵吼，即、哦、愈来大家愈全世界你甲看看，种消费量你就知影吼、哦，啊愈来愈看到这种生。因为呢，啊，这天气的变化，较早可能是无物件通好，啊，两手一摊吼，你、哦、话实在是无法度。即马同款吼，即马咱啊，对着技术的科技的这进步，有一寡这物件呢，啊，真容易来改，即个做处理吼、哦，所以呢，变做呢，啊，你就会当来改伊减轻啊，比如讲热吼做障碍吼，即、哦、种因为高温引起的生长不良。啊，咱用这个米素，咱就用了袂歹吼。啊，这种方法拢爱去知影吼，这种就是一个好的一个方法，好的方法吼。啊，这个两种加两法的产生良品，这个时阵产品吼就比较好吼。啊，有这个商量，啊，然后呢，啊，当然介绍唔是咱的当去。但是呢，啊，那总共会当拄到较好的一个价格，啊，我相信呢，这個、效果呢嘛变加真好了哦。所以这是一个啊，咱一直咧讲农业，其实来遵循呢，吼、哦，就是讲啊，咱咧追求一个适当的品种，吼、哦，两种，吼、哦，找一个好的一个方法，良法，吼、哦，好的方法，啊，然后呢，啊，来加以产生到一个好的产品，啊，好的产品呢，就容易行销，吼、哦，就容易卖，吼、哦，这大概是啊，整个农业。发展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思路啦，哈、哦。啊，伫咱电台不来当帮含咱好朋友共同来探讨的，吼、哦，就是讲伫这个啊两种的这个选择，伫这个良法吼、哦、好的方法的这个选择，甲着这个应用，那么这拢是咱会当去做的一个工课，吼、哦，咱尽量呢啊，当伫这方面好朋友一个较好的一个引发，哦，当然我伫市场上吼、哦，这个销售啊，咱有一寡信息，哦，这。安怎去判断？啊，和朋友呢，小做一即参考吼。有诶讲，参啥物啦吼？种差种啊，种无偌济，啊，含伊拄看买啊，一着。
这是当然是安尼看无唔对啦吼。但是讲啊，咱伫咧栽培这個过程底嘛是按小块来改。熟客节包括伫各类财务作者种个节节品种哈啊，比如讲进前即个五月、六月迄个时阵吼，五六月迄只呀，啊，咱家真侪个朋友想讲要来种即个万纳古，应该讲古年啊哈，古年即个各类菜啊，不过拢会建议讲你卖种卖种即个规矩种种啊哈啊，危险伫注意哪一边个朋友哈，伊就讲对哈，听听伊感觉真有道理哈，所以就种定金啊，种定金啊去用笑哈，讲你是种个要食烂，遐歹食要死安尼哈。啊，歹食要死啊！但是计晓得有人要爱，因为迄个时阵呢，啊，即、這个团扇吼，即、哦、到开学伊只遐吼，即、哦、啊团扇爱用一点啊菜吼，即、哦、来做水饺也爱用一点啊菜，做锅贴吼，啊，因未去买粗球啊，吼、哦，一定是买定金啊，啊、哦，即反正即啊定金也有三两，哦，啊，然后咱种的人会合，啊，即通常是迄个时间，啊，你即马搁去种定金啊，你看卖啊，看啥物人要甲你食。地位工地已经按你讲好啊，啊，一公斤两块，哦，无呢，你根本啊，话讲即阵定金啊嘛未歹，但是即阵的定金啊无啥啊，即、這个一般较歹卖啦吼，但是较少人敢博涨的，无敢跌即个时阵，即、這个啊话讲啊，我各类菜我阁继续阁种啊，你起码要种，你爱考虑的，就是讲连咪寒假过了，即个伫寒假的一个即个期间，迄阵咱甲听朋友讲，你若是十一月即只啊，即、這个十一月、十月底、十一月即阵要种的，你爱小停一下，吼、哦，稍微停一下下，即、這个各类菜啊，你也要种吼，即、哦、爱小熟客看为虾米吼？因为呢，有可能拄到即个团散的一个即、這个开始学校开始放假吼、哦，学校若是开始放假，过年开始休困吼，即、哦這个中间呢会拄到一个足大即个问题，就是中央厨房吼，一、哦、种叫便当的啦吼，还、哦、是讲像学校这种即个团散吼，即、哦這个团队一个这种啊工厂学校吼，这种呢还是讲便当店吼，这种的量会了较少少。那么因各类菜，即使用面就较少，吼、哦，即一寡定金啊，这种咧就较歹卖，吼、哦，所以啊，伊阵会甲伊讲，你开爱去熟客啊，无同款哦，再种较好食的即品种，啊，若好食啊，就较好卖，吼、哦，所以啊，有时啊，咱咧做菜就是安尼，吼、哦，即就是有即个道理啦，吼、哦，即大概啊，还有稍微给他小夸即个熟客食啊，当然。以往年那个看起来吼，即偶尔一两年来拄到这种的美食，这个时阵呢菜价还可以哈。那么从菜价都还可以的，今年有足大的一个关系是因为外销哈，应该讲进口啦哈，进口的量呢相当的一个少哈，所以今年呢啊是这款的一个即情形哈，所以呢即有当时啊朋友哈就空。咱常常伫节目内底，你甲听众朋友讲，就是一个啊，咱讲就是讲，你爱知影吼，一种啊，咱咧面对的呢，啊，一个许吼，就是讲咱我们对咱所面对的吼，那么是这款的这情形，然后讲伫咱啊咧面对着这个物件来讲吼，这个呢啊，唔是讲咱含计啊咧。其实咱是含越南吼，即、這个含越南竞争吼，啊，即、這个什么款吼，即甚至有个人啊，即、這個、我们伫报纸吼看到，看讲啊，咱反正这是去年的吧吼，即、這個、有去年还是前年有人家讲，即、這个咱台湾的各类菜，即、這个进军越南啊，即唔知是要笑啊，是要哭。这我们有这种新闻呢哈啊，即个咱南卖位越南买过来菜已经真可笑哈，即咱台即过来菜啊，买去即个吼，真侪讲即过来菜，即个正规即过来菜真难食吼，即啥物南鱼虾，啥物海皮啦，啥物款吼，啊咧嫌一堆，是安怎每一年进口的一个即个量呢啊，依然有那么的多，好是安怎搁安尼济吼，所以，但是老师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插一个话哈，陶多利讲我到越南，但是越南我最近看到一篇报道，一个讲到，其实伫疫情发生了，他们出口的农产品是最多的，一整个国际情势。这个在出口的这些农产品里面，其实
这个新闻很值得商榷哈，哦，因为是这哦。新闻是，嘿嘿，对，这个你讲这个出口的这个产品地哈，其实相对的这个比较哈，就是讲你跟其他国家比起来哈，越南呢其实还是有东西，不是讲完全拢无出去哈，比如讲今依然。依咱台湾的一个目前啦吼，目前这种是一个这个介绍，咱越南是零关税，听众朋友一定爱知影吼，这个部分呢，那么一个这个来可能较无啥共款吼，所以那么伫这面来讲吼，可能咱听众朋友爱小知影者，讲事实上呢以这个越南大多数的这产品吼，大多数的农产品呢，拢是为对，拢是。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边境贸易哈，这部分呢，这相当的这个多啦吼，所以呢，伊伫越南出口的这个农产品内底正式吼，正式这个出口，比如讲美国、澳洲、日本啊、韩国啦吼，等等的这个有呢，那么这种的这个关法都去的吼，这不是阿波现在讲的吼，这你也当去查这个。咱台湾有一个经济部国贸易局嘛，吼，贸易局来这个指标吼，那么也当出去也差不多5%、5%的这个农产品，但是越南这几年哦，这几年真的是咱真正不能去小看它啦吼。虽然讲伊真侪是透过中国大陆的这个边境贸易吼，那么这来的其实还是有很大的一个经。这发展的这空间哦，比如讲像这个火龙果哦，比如讲像百香果哦，这两项拢咱台湾把这个东西给发展起来。但是讲真嘞吼，这个物件呢基本上呢伊通常就是讲伊的这个量吼，这个量吼，伊真多一部分吼，都是咧做外销。对他们咱较无共款，另外一个就是讲，即个越南的即个出口量吼，出口量其实它其实伊即个物件吼，尤其鸡鸭类的即个出口吼，就是相当的即个，然后其实还是有一些出口吼，这个你好像还相对吼有机会吼，有机会呢在一个期间内吼，因为你讲伊出口量吼诶。加以创新，这个是有可能哈。这包括其实这还不是只有疫情的这问题，其实因即马上大的、就是这类最大的一个问题哈。最讲中国大陆这边这个需要的量很大啊，中国大陆这个需求的这个量，所以目前来看起来，目前来看起来，然后就是讲在这个期间哈，尤其。今年哈，差不多在这个前7个月，这已经嘛已经是一个在世界来讲是很重要的一个发展哈。这较早可能占不大，但比如讲像在今年有一个数字哈，大概在8月之前哈，这有一个就是讲出口的总额差不多20亿元，比当年的一个但是比。去年的同期，哈，其实事实上它是下降的。他们去年比起来，我跟你讲，你他们去年比起来，到今年，哈，今年2020年的这个7月以前，哈，伊他们就一是这个下降，后边是现状的看怎样，哈，边是无一样的这个统计的数字。那么包括这台底就是伊下降的量最。中国大陆，中国大陆限制，伊较早是毋是中国大陆做即个国产，其实是越南迄个边境贸易打卡打台的边境啊，免税，所以真正伫越南境爱打卡打车过来中国大陆有即款的一个即边境贸易越南对于即个中国大陆甲着新加坡即两个市场它普遍都有下降，尤其中国大陆的一个即个下降的一个趋势。你讲伊出口如果有增加，应该是对除了中国大陆以外，但是整体的一个出口是降低，咱听你们太了解一点，就是讲但是这个中国大陆的量实在是太多，所以整体的出口总量其实是下降的。
但是你若是靠着中国啊，比如讲对韩国、对泰国、对美国、对日本啊，这种的这出口量呢，它都会增加，吼、哦，拢有这增加的这啊的趋势啊，你吼、哦，目前该看起来，那么这台底吼。哦通常就是这个火龙果、吼金蕉啦，甚至榴莲啊、西瓜吼，大陆做些西瓜南国，包括这个往来哦，这咱台湾的这个往来呢，这嘛拢位越南这个所在吼，所以啊，你讲的物件要卖去越南吼，或者还尤其蔬菜吼，这个呢啊，这个没有那么的简单吼，起码就是讲。比这个有个看起来哈、哦，那么每一年哈、哦，每一年去越南买药进口首饰，但是进口最主要的是这个啊，美国加到澳大利亚哈，各、哦、一部分就是透过这个边境贸易哈、哦，边境贸易哈、哦、啊，就是靠的中国大陆这边境贸易啊来改这个出去哈、哦，所以目前来看越南呢，其实哈、哦，但啊，这有机会能让就共解。其实越南对着这个，在整个世界来讲哈，它是个这几年哈，与近这五年哈，那么相当的这个哈，相当这个发展哈，相当的快速这所在呢，那么以可能是安尼哈，所以你讲伊一个这农产品哈，农产品呢，这包括有一寡。这个干货啦，下面款哈，这个出口量呢，啊，其实都还是有的。这种啊，你我刚提有像这个咖啡啦，哈，咖啡本来就是越南，所以伊的这个农产品来的，咱咧也是农产品来的，尤其啊，咱较重视啊，不啊较重视的是去看伊，就是讲这个蔬菜水果这部分，比如讲越南伊本来伊出口的一个量吼，比如讲像咖啡吼，咖啡这种物件吼，伊本来就是非常多的吼，啊，这内底因的农产品佫有包括虾米物件，比如呢一个部分，你若是咧看这相关的这数据的时阵，啊，要注意到吼，比如讲因咧统计到这个农业的这出口的时阵呢。啊，比如讲就越南，越南伊有做个即个木制品吼，即、哦、茶啦吼，然、哦、后部分真大吼、哦。那么虾啦吼，吼、哦、水钓钓鱼啦吼，钓鱼吼，即、哦、拢是因啊，即、这个相当大个。啊，即内底吼有一个很特别即个数字吼，就讲、是、伊木材甲木制品差不多，即拢是算伫因个。啊，这个农产品的这个出口，哦、出口农产品来底，吼、哦，所以啊，伊、有伊含那阵讲，这物件种啊、种啊、拢啊加加起来，它是增加的，但是蔬菜水果是降低的，吼、哦，这各边一定爱在看这啊，咱的探讨的这个数字有当下去方向，吼、哦，你若听到农产品，啊，可能你会感觉讲啊，底下不啊，咧讨论的主要拢是因为含咱靠关系的是蔬菜甲水果，吼、哦。那么其他，比如讲木材制品，一整年从伊底这个有差不多85亿美元嘛，吼，这伊最主要是安尼吼，这啊虾啊吼，越南的这个养虾吼，因为较热带，虾啊呢，伊海岸线个真长吼，所以饲虾这个啊，这个事业呢，相当的一个这个。相当的这发展吼，这台湾也是错过了一个足够的这个机会，比如讲，伫广东湛江这边，还是讲伫厦门同安这边吼，啊，是咱台湾人发虾仔，但是呢，尾也无发展起来吼。那么咱台湾人的撤退吼，伫这两个所在的撤退去越南，结果呢？也没有把它无集中迄个力量做起来，所以啊，因即个虾仔足济拢为广东为即个厦门这边出去，原底即拢是台湾的市场吼，即拢原来即包括湛江这边足济拢是咱台湾人咧饲的吼，所以一个时代一个时代的一个改变吼，所以越南即马饲虾啊呢，相当的一个发达吼，即原底啊，原底咱台湾的一个。咱用的全世界这食荷树吼，拢为中国大陆去进口吼。那么即马呢，中国大陆已经无遐济虾啊吼。这种虾啊壳一般是爱有这个啊，要做食荷树，就是讲伊虾啊壳爱做集中，所以因通常是虾啊工厂吼。所以像越南的、越南啊、美国对因的一个贸易吼，原底这物件拢是为中国大陆出，但是啊，这几年呢，因两个吼。
两只大象呢，无讲介顺吼，所以呢，足侪部分的位越南去，所以越南这几年的这个虾啊吼，大概这三年来啊，这个饲虾吼，这变作是一个一本万利的一个啊，这种行业吼，啊，这因个有这个冷冻厂吼，所以啊，这虾啊出口吼，这做了相当，所以这个虾啊都是17亿5000万的这个美金。那么水钓吼，钓鱼呢，一年也要够25亿吼，这。啊，腰果啊，刚才腰果这项呢，就23亿吼，这个咖啡吼嘛，差不多22亿。那么整体的一个这个啊，蔬菜跟水果吼，稍微少一点，大概在25亿美元的一个这个啊，这个数字吼。所以相对的就讲，伊真侪这物件这个增加，但是这内底呢啊，伊伫这个蔬菜跟水果的这部分吼，那个比例吼，其实还是有受到影响吼，受到啊，受到这个受到这种。这个疫情的这个影响吼，啊，这内底呢还是有吼，这种最主要这个影响拢是含有关啦吼，就讲迄个啊运输通路的这个关系，啊，这伫越南饲虾啊，作者是大陆人吼，这很多大陆人在啊伫这个越南饲虾啊，小美国因为这个大陆虾啊要过美国有这个。一定的一个难度，啊，伊就为越南过啊，所以即卖因拢是伫去越南市哦，啊伫啊去越南呢去销售吼，包括一寡即、這个啊即、這个蔬菜吼、哦，蔬菜呢即种呢，啊因为这几年吼，即、哦、种即个咖啡吼、哦，咖啡的即个即消费量比啊受疫情的即个影响，咖啡消费量呢其实是增加的吼、哦，所以咖啡的即个量呢。啊，是有这个增加吼，所以呢，啊，基本上是安尼一个这个状况啦吼，啊，所以呢，有当时啊，就是讲，伫这家家吼，咱来当吼，和朋友呢，小做一下了解的吼，就是讲，那、你也发现越南很像大概在1970年、1980年代迄阵呢，啊，咱台湾的一个。农业吼，比如讲芦笋吼，古早时代咱有啥物芦笋吼，芦笋纯粹就是啊，即、這个功夫以后才引进台湾的一个物件。迄啥物人咧食芦笋吼？迄阵有人知影啥物是芦笋吼？啊，卖讲咱啦吼，连欧洲人咧，因都认为这种物件就啊，咱即个芦笋的硬生生是咱台湾去创造出来吼，即为美国引进即个经济。那么开始就会种，啊，然后原底呢，这个欧洲咧食芦笋拢是美国出口吼，但是，台湾的这芦笋呢，因为咱迄阵，较骨力嘛吼，咱的芦笋拢过下皮，所以咱的芦笋罐头呢，伫欧洲呢，啊，这个打遍天下无敌手吼，所以迄阵，啊，这个物件应生，这是硬生出来一个这个。啊，这个产业吼，佮包括像这个羊菇吼、羊菇啦吼，这世界要爱虾米，啊，咱就生产虾米吼。所以，但是咱即卖是无同款吼，咱即卖食物盐较早咱咧啊，这种做一个这个吼，无啥同款吼。那么你也知影讲，伫今年吼，今年咧受疫情的一个这个关系啦吼，就讲啊，这个越南吼，越南这种蔬菜出口吼，蔬菜出口的这种，咱即马讲的拢蔬果吼，唔是农业出口吼啊，因为对蔬果来讲，其实以整体上是受疫情的这个影响，伊出口是受到足大的一个阻碍吼，但是咧，伫周边迄附近啊，包括对韩国吼、对即个泰国、甲美国、甲日本的这市场咧，啊，事实上是有增加的，伊增加是安尼吼，所以我拄只一直强调就是讲啊，越南的这蔬菜水果伫今年，如果你看到的消息啊是有增加吼，比如讲伊迄量有增加，你注意甲看伊是毋是靠着中国。就是讲，伊原底卖予中国迄部分扣掉吼，但是迄部分是占伊出口总额的超过一半，迄部分占伊的一半超过一半，啊，迄部分减，啊，部分又增加，啊，你个啊，这大家不安尼甲你讲就好啊吼，所以有时啊，咱咧看一个即个新闻的时阵，那么你要稍微去思考一下吼，啊，有当时啊。啊，有诶讲啊，这含咱啥物关系？吼、哦，这有啦，就是讲小看者，看人是安怎吼、哦。所以啊，因为这个伫越南来讲吼，伊、哦、目前他已经找到了因家己诶一个位置吼、哦，所以因作者这种像这个飞龙果吼，这一条龙吼，为啊栽培做成这奇异果一种模式啊、哦、啊，这个百香果吼、哦，就是讲伊家一项。物件吼，
一项产物吼，已经做一个产业，所以伊投资要逐项拢有吼。所以，比如讲百香果，即爱感谢台湾两个人吼，一个就是叶锡东叶老师吼，叶安尼院士吼，即帮啊越南的一个这种啊，因的一个这个创造一个无病毒的这种苗，啊，即内底吼负责帮忙推广的，就是啊中兴大学张武南张教授吼，即。啊，这个这两个人呢，对越南的这个百香果的这个行业呢，有非常大的这个贡献，哈、哦，这贡献呢相当的这大哈、哦。那么在这方面，当然人因啊，一个集中哈、哦，这种啊集中这力量，然后一个产业哈、哦，产业化的一个，然后选择啊，那个巩固咱台湾的经验，选择不同款的这个品种，啊，然后就是加以摆好好哈，摆好好势哈，这然后开始呢，啊，有的较耐寒，有的较无遐耐寒哈，啊，包括像这个火龙果哈，啊，咱台湾的火龙果全世界上好食，足侪人拢安尼讲哈，但是呢，啊，在国际市场上。哪里看到台湾的火龙果？有的讲啊，因为咱生产成本足高呢，吼，这你讲嘛是对了，吼，但是呢，啊，日本嘛是生产成本足高呢，对吧？日本的生产成本敢会比咱较低？但是市场上，咱有看到日本的一个果啊，有看到日本的一个葡萄，有看到日本的一个草莓，吼，所以。这个是一个这个定位，咱家己甲家己定位，什么款的市场定位伫什么所在吼？这啊，甚至甲伊做一个这个产业，任何一个这个农业伫全世界内底吼，都很少都是农民自己打拼出来的，足少的吼。啊，这可能那是讲农民自己打拼出来，台湾生还算是还可以的啦吼。那么伫这个越南呢，又比较特别吼，比如讲咱。越南呢，伊除了这个出口吼，一寡这个蔬菜水果以外呢，那么还很特别的吼啊，一个为国外嘛，一个为国外进口吼，这个世界本来就是安尼吼，比如讲啊，这个泰国吼，泰国呢，伊嘛是有这个出口吼，出口一寡这蔬菜水果吼，去到这个越南吼，尤其泰国呢啊，这个特别吼，比如讲像。一寡水果内底，比如伊较特殊的，像迄山竹啦，是虾米款吼？这种拢是有一个啊，这种的一个来来往往吼、哦，所以这通常啊，到目前为止吼、哦，所以我所看到的一个资料内底吼，比如讲泰国加啊，每一年吼、哦，水果加蔬菜去到2020年吼、哦，去越南呢，差不多是偌济吼，差不多是这个啊，前五个月吼、哦，大概是。300多亿的一个美金，但是呢，含去年含这个2019比起来，其实是下降的。表示讲，全世界这种啊农产品吼，农产品吼，即内底拢咱较集中的是伫这个生鲜啦吼。啊，这方面呢，这些产品呢，通常伊的一个通路拢较无通让你损失吼。目前是安尼吼。啊，所以这个和平呢，就是讲拄只宝妹咧讲到这个吼，所以。啊，不啊，小花做一个这个，这到底说做一点点这个小小的这个说明哦。那么度假讲到就是讲这个像高丽菜含咱台湾啊，台湾为越南进口的这个物件哈。那么应该是上界出名，应该就是这个高丽菜哈、哦。那这通常就是有真济啦哈、哦，这个啊，个咖啡这都免讲啊，吼，这种这都是一个咱最含咱的这种了内底吼。那么较无去，咱无去甲讨论着吼，不啊，最主要是集中的这种啊，这个新鲜的这个蔬果这内底吼。那么伫咱这内底有当时啊吼，你也是甲看起来吼，这。啊，目前然后就是讲，伫全世界拢是安尼啦吼。那么我是觉得一个机会，即尤其越南吼，即几年吼，即大概咱2016年、2015年吼，即几年大概即个啊自由贸易协定啦，还是什么款吼，即个啊都开始吼，弄即个签订了的时阵呢，啊，即个以整体吼，这个真正是高歌猛进吼。那么包括像伫咱。真济吼，真济，咱有这个台湾水果的这个外销吼，那么外销这部分呢，有当时啊，这个物件吼，真，因为台湾这种物件，比如讲你那是
买外国人要卖咱的物件吼，他们觉得因为咱台湾一项物件，迄个量有当时啊真少吼，不是很多啦。吼，比如讲像芭乐，比如讲像台湾的这个百香果，大家嘛知影，咱百香果绝对无输越南。但是真济这个贸易商伫越南，伫这个全世界咧卖，比如讲伫加拿大，伊是安怎唔为台湾去进口？因为咱迄个量一点点啊，吼，咱迄个量一点点啊，吼。啊，所以呢，即有时啊，就是讲真歹去许啦吼，就是伊那种讲越南无，啊，就为台湾捡一挂，吼，即目前是差不多是即款的这情形吼，所以以前我们可能非常瞧不起吼，咱拢是感觉讲这个呢即、这个许吼真。我们要向荷兰然后在日本然后去学习哈，结果呢你今嘛来看起来哈，这包括呢进前有一个国家队哈，这台农哈，有一个台农发哈，伊嘛含人做这种菜，一个嘛是为我南进口，伊嘛是想讲这进口这个菜呢，改成真赚钱啊，是安怎哈？事实上。要做生意吼，这都是要有这个许啦吼，都有一定吼。这不是讲直接咱就卖去讲这种吼，这个反正公家的吼，公家去成立什么台湾国际农业开发股份有限公司，一开始咱就干嘛觉得很不可思议吼。其实政府管得越少啊，这通常机会就是讲把这个平台搭起来，该去参展，该去什么哦，这种是咱该去做哈。但是呢，这个目前该看起来哈，虽然我们都在向荷兰学习，但是啊，不啊，想想要跟好朋友讲的，就是讲，真的啦哈，这个物件呢，就还是要，真的要稍微去学习别人哈，说话去。静下心来吼，咱的邻居吼，卖讲要去学什么人吼，这边讲像越南吼，越南呢是一个这个原地吼，全世界这个咖啡上界有呢，咖啡豆啊，可能就是巴西嘛吼，巴西吼，今嘛巴西嘛，去有越南呢，这方面呢，改把它给干掉了吼，所以呢这块呢是这个经营之类吼，那么台湾加越南有足侪。即、这个相类似的所在，包括咱一寡即个水果吼，即、在他们就跟着跑，因为讲咱台湾的即个芭乐吼，即销销加拿大，但是呢，你即马个看起来吼，好像但是真正大量去销加拿大的芭乐呢，事实上是哪里的越南，因为越南伊嘛是种的起来吼，所以因可能原地吼，可能就是讲一寡热带即个水果吼，红毛丹啦、榴莲啦、山竹啦吼。这个可能是因较当地有可能的一个这个吼，但是呢，有一寡咱台湾这物件吼，包括这个这石刻吼，包括油啊吼、酸啊，这都免讲啊吼，甚至芭乐呢因为因这个哪种哪好吼，这基本上在这种市场上，尤其欧美吼，这差不多拢是越南的一个这种这个所在啦吼，比如讲像一个这个。咖啡豆啊，吼，人因嘛在咖啡上吼，因原地可能是这个创新较无同遐尼样吼，但是基本上比如讲像伫咱咧用诶吼有一个叫做罗布斯塔吼，罗布斯塔即种，迄种咖啡豆啊，产量较好啦吼，较抗病啊，迄种着加足苦诶吼，即无啥物，没有什么味道吼，咱台湾拢强调咱是阿拉比卡嘛吼。这种但是就是讲，这个阿拉比卡较贵吼，所以呢，甲这罗布斯卡呢，伊甲伊甲伊掺入去伫这阿拉伯比卡内底吼，然后呢，去创造一个，甚至呢，因咧做这罗布斯塔的时阵去甲伊吼，去甲伊改变吼，所以呢，这个部分呢，又销量呢，一直起来，一直起来，一直起来，吼，所以这是予咱感觉很不可思议吼，所以。恰恰唔当去，真的是不要去看清任何一个这个认为人这怎么样吼？你想看嘛？伫我细汉的时阵吼，伫我细汉的时阵，大概在1960几年，后边我60几年、70年迄个时阵，卖讲了，大概我即60几年迄个时阵，那讲到菲律宾马尼拉吼，迄阵全亚洲就是除了东京以外的一个这个。
繁华大都市，但是即马啊，你甲看吼，即、這个几十年的即沉寂，讲点点。但是即几年菲律宾阁无同款啦，吼、哦，即菲律宾这五年来吼，因为一个发展，因政治稳定了啊，整个的这发展啊也很可怕。啊，越南当然较早也这不怎么样，但是因即马政治稳定了啊，因为这发展吼，啊嘛相当的一个。啊，这个客观吼、哦，所以呢，啊，这个甚至吼、哦，日本吼、哦，因作者日本人已经是因为原底吼，这个中国大陆作者这个物件吼，这个有时候啦，花啦是虾米款吼，啊，蔬菜水果吼、哦，这个、甚至日本呢，啊，伊嘛早期含越南人合作，啊，合作了呢，啊，然后把这物件搁改卖搁来滴。即、这个中国大陆吼，就是讲全世界即个市场呢，啊，来甲伊即个做吼，所以你有知影讲啊，这个整体上吼、哦，这个世界一直在进步啦吼、哦，咱听众朋友一定爱了解点吼、哦。那么越南呢，因会当伫利用即款呢，一个把自己啊看得很小吼、哦，啊，然后呢认真做大事吼、哦，这都是安尼。那么有当时啊，咱会讲，大人啊，归于讲台湾有偌厉害，但是咱台湾偌厉害，即、这个啊，包括即内底吼，越南的即火龙果。哦、泰国的这芭乐哈，这其实拢是咱台湾的强项哦。但是这兄弟，这个世界真正发挥是啥物？是泰国的芭乐，是越南的这火龙果哈、哦。你去对伫这个国际这个市场啊，包括咱台湾的一个这个蝴蝶兰哈、哦，这嘛是世界哈，傲、哦、视全球。但是即马啥物人咧讲蝴蝶兰哦？即马咧啥物人？国际上啥物人讲是台湾的蝴蝶兰？人会讲荷兰的这个蝴蝶兰哦。所以。为什么咱无法度甲这种的一个事业哈，甲伊做落去吼？即伫国际上吼，咱就是爱啊，小反正呢，即也毋是啊，不然我都去啊，我若我都解决的时阵，我就会当摕到诺贝尔经济学奖吼。只是讲咱甲摕出来，好比如去知影，就是讲基本上咱一定爱家己呢吼，就是一定要吼，即个真侪这物件吼，真侪这物件啊，咱一定爱。啊，认真的去思考吼，但唔是讲啊去讲别人歹，啊咱家己就会变好吼。即、这个世界唔是安尼，唔是讲我一直讲保命我啊，我食啦阿宝啊，就家己就变足好，唔是啊。我那是普龙讲，我搁较安怎讲吼，讲别人普龙讲嘛是家己普龙讲吼，啊唔是讲人别人就会变歹，伊人伊嘛是同款吼，嘛是同款啊，做甲真好势安尼吼，所以。啊，一定爱去思考到咱的一个整个即产业内底，咱面临着什么款的一个困难，咱面临着什么款的威胁，咱有什么款的一个优势，咱佮有什么款的一个机会，吼、哦。那么有当时啊，不管啊，广告家当然有一点啊，就是他，我觉得很说不过去啦，吼、哦。以咱台湾的啊农民的一个打拼，结果咱的收入就只有到那个啊，即、这个、收入即、这个、发展，干嘛到遐，吼、哦。那么啊，这是边乱个讲的一个所在吼，所以啊，我拄啊好提到这个越南吼，这那么基本上呢，这可以让荷兰干嘛讲，其实有一点点哈，有一点点呢啊，干嘛有一点不可思议的哈，这就这人讲啊，越南也不怎么样哈。不会不怎么样哈，我跟你讲啊，这个越南哈，包括荔枝哈。荔枝，日本人也对他吼，因为迄个市场真重要吼，因为中国大陆的这个薪水愈来愈悬吼，啊薪资水平愈来愈悬，所以作者这个日商已经走去越南去布局吼，去布局，所以啊，因一寡物件有当时啊，就是政治的你这个许个往来吼，包括一种拢是安尼吼。那么这同乡包括像奶鸡吼，奶鸡呢越南的这个荔枝呢吼，其实卖到日本去的相当多了哈，那么有时啊，咱常常呢，为了抱某一只大腿哈，结果呢，啊，人嘛无把咱放在眼里面哈，所以有时啊，这国际这个啊政治的这个现实就是安尼啦哈，那么这种就是讲有来有往哈，这个就是上重要一个啊，这个所在哈，那么甚至哈越南呢？啊，已经越南是一个全世界世界米仓，伊出口的一个这个米真侪，含泰国同款吼，因家己食袂完啦吼，这你啊，所以呢，真侪这个米吼、哦，那么甚至台湾吼、哦，台湾呢，啊，咱爱食一个这个米吼、哦，这咱爱食什么款啊？高和啊，就是我，啊，越南讲你爱食高和，我就种高和啊。
你爱食即个台经十六吼，台经十六号吼，迄迄即马足少看，我着祝福你吼。即甚至呢，越南人搁较巧吼，因已经知影讲即台南十一啦吼，台南十一啦，产量悬，而且搁好食吼。即伫越南咧种诶台南十一啦，比伫咱台湾咧种诶台南十一啦，搁较好食。有诶讲开安尼，伫越南吼，因毋免啥物肥料吼。因化肥料因淡素用真少，但是啊，伊个产量相当诶，即个悬，所以伫即个台南十一啦吼，甚至呢，咱因为咱 WTO 开放嘛吼，即、哦、啊、所以即个米呢有进口啊，进口拢会为俗诶所在，越南啦、啊、泰国，泰国主要是即个烤鸟哈、哦、啊，一种即个糯米哈、哦。那么伫埃及哈、哦，一部分是埃及，埃及主要是即个长米哈，越南之外即个米呢。啊，多数拢是炒饭迄种的，拢是煮饭来食吼，甚至呢，甚至也当啊，即、這个指定吼、哦，指定你要爱什么款的这品种吼，所以即、這个世界吼，那、哦、是有钱人谈，大家拢挖空心思啊吼、哦，所以目前看起来哈、哦，这个其实我们还是有很多哈。哦那有真济，好，那有真济呢，啊，爱去许呢，好，反正呢，啊，要继续努力的解这个所在啦，吼、哦，这个拉里拉扎含大概是有共解哈、哦。那么啊，我是觉得，吼、哦，我是干嘛讲重要的这个所在，对于这种世界，我们还是要稍微有一点点的这个、了解哈、哦。来，时间上的关系，咱第一点钟先暂时进到这，等下第二点钟有一个问题要请阿伯老师，对啊，线上彭先生也有把问题留下了哈，待会第二小时马上回来，再来跟阿伯老师继续关心着咱农业方面的代志。